国民党正式提名新北市长侯友宜跟台中市长卢秀燕参选连任，那么也说是蓝营的最强双母鸡终于出炉。卢秀燕表示会尽全力来辅选，但前提是市政第一，定调是要以拼市政为主轴。那么侯友宜则表示说会不断的检讨反省，会让选民来做检验。至于担不担心民进党会主打抗中保台这张牌，卢秀燕表示说抗中保台是每一位县市首长的责任，而并不是某一个政党的专属权利。斗算，侯友宜斗算，友宜友宜友宜斗算斗算斗算。国民党最后一波县市长提名，党主席朱立伦正式征召现任市长侯友宜和卢秀燕竞选连任。已确认提名，卢秀燕形象影片也首度曝光，展现卢秀燕的母鸡风范，两大领头羊出炉，准备率领蓝营打场漂亮的选战，更要用市政成绩单争取选民认可。我想我跟侯市长我们都会努力的去辅选，那向所有的民众推荐最好的人才，但是最前提我们还是会以市政为主，不断的反省跟检讨，让选民来做一个检验。所以唯有这代志好好做事，拼一个好日子，让我们的市民能够感同身受，才会赢得选举。但对手民进党早早定调，由林佳龙和蔡其昌挑战新北市和台中市，还大摇抗中保台旗帜。侯友宜、卢秀燕玩了一步，投入选战又该如何出招？抗中保台是每一个国民、每一位首长，尤其包括中央到地方首长的共同责任，不是哪一个人或哪一个政党啊，他专属的权利，也不应该用此来操弄选举。只要念之在之，为国家、为人民努力做事，问心无愧，脚踏实地，做好自己的工作跟角色，这才是我们应尽的本分。选战倒数三个月，国民党最强双母鸡各就各位，要带领蓝营全力冲刺九合一选举。记者黄荣兴、彭以德、蔡炳宏台北采访报道。而我们来看到的是陈时中提出大巨蛋政见，摆明是冲着台北市长柯文哲而来。因为他说今年大巨蛋要营运其实是不可能的，但在宣传片里头却三番两次出现总统蔡英文的身影。那么网友就在问了，到底是谁要选新北市长？至于陈时中，他保证说大巨蛋是可以打棒球，也被酸是怕大家忘记新竹球场的事情吗？至于中央拖延大巨蛋的防火审查，也被说沦为绿白战争。梦想依旧是梦想，大巨蛋依旧停滞。把战场从内湖交通转到大巨蛋，陈时中两分多钟的宣传片句句对准柯市府，但问题来了，在宣传片上截下这三张照片，明明是陈时中的政见，怎么画面主角通通都是总统蔡英文？陈时中是一个不会选举人，他对台北市政也完全不了解，所以他必须无时无刻的不把蔡英文拿出来，让大家觉得支持陈时中就是支持蔡英文。只是把蔡英文搬出来，一手捧蛋，另一手却在卡蛋。尤其柯文哲不满内政部防火审查拖拖拖，8月25号还要再审查，等于柯P卸任前难以营运。大巨蛋是这样的哦，我也不想多讲了啦哦，就看民进党的良心嘛哈，不要为了政党利益牺牲国家利益嘛。这种嘴脸我实在是看不下去了。公共事务的讨论一下就把它升高到政党的一个恶斗的情况，我想是不恰当的。那在文字上面做很多的争论，那是没有用的。提出意见的委员就不来开会。政治是一种价值，不要为了短期利益牺牲长期利益，不要为了少数的利益牺牲多数的利益，不要为了政党利益牺牲国家的利益。我们这是一个负责任的态度，多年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我们没有上任的时候我们就面对。8年前我们都被说服它是一个弊案，可是8年后好像又不太像是。因为主席市的人的态度是变了。陈时中还拍胸脯保证大巨蛋一定能够举办棒球赛事。他最早的目的大家都知道是为了打棒球嘛，大家最近对新竹球场的印象也不够深刻嘛，大家永远不会忘记你们民进党是怎么样恶搞新竹球场，才害了我们的职业选手。首都选战碰上大巨蛋，中央祭出拖延战，是审查计划真的出问题，还是存心不想让柯文哲先得分？是否中央在杠上推升绿白战火？记者钟凌晨佑台北报道。
18岁公民权修宪复决即将在年底九合一大选同时登场，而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认为，这个陈时中表面上力挺年轻人争取公民权，但事实上是把年轻人当成次等公民。而陈时中郑重澄清说，绝对没有，起码他讲得出可以把政治自主权交给年轻人的中心思想。反问蒋万安的态度是什么呢？民主前进，蔡英文对所有党籍公职下达动员令，务必让18岁公民权修宪复决案要在11月26号过关，一起替年轻世代催出同一票。他参加模拟立法院，其实也是希望能够了解我们在立法院一个法案通过，它要经过的程序，以及当我们质询的时候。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更是一早脸书贴文，以18岁那年你在忙什么？希望年轻人会说，那一年正在用选票决定台湾的未来，还 hashtag 18岁公民权，讽刺民进党口声说支持却杯葛年轻人重视的国内不在籍投票。民进党把年轻人每次就是吃定年轻朋友一定会支持他们，我想这样的心态才是让年轻人非常心寒。年轻人是民进党最大票源，面对蒋万安炮轰，表面上力挺年轻人，实际上却把年轻人当成次等公民，陈时中也反击了。绝对没有把大学生或者是北漂的大学生当作次等公民，这是我想大家心里都很明白的了哈。那如果他们的经办用这样子来做切割，那我觉得这样子不好。再把球丢回给蒋万安，问到你的态度是什么？话锋一转，谈到大巨蛋成了烂摊子，陈时中锁定柯师傅提大巨蛋解方，这8年前后态度很不一样。但这个里面算不算一个弊案？8年前我们都被说服它是一个弊案，可8年后好像又不太像是。好，现在主席室的人的态度是变了，所以我们会讲，就是说，确实也给我们一个教训，就是说事实没有呈现得很清楚的时候，就贸然的论断，那恐怕也不是一件正确的一个做法跟想法。他提出的3大保证，其实这早就已经是大家的共识，那也已经是现在进行式。他漏了好几拍，现在才跟上，他现在才是真的醒了。那陈忠部长说要公开大巨蛋的历史过程，其实他讲要公开透明，我觉得是一个笑话。请他先把3+11的会议记录，还有疫苗采购的价格很清楚的对外说明。听到陈时中说要公开透明，蒋万安要陈时中同样把3+11会议记录以及疫苗采购案公开，蓝绿拼选战，议题攻防激烈交锋。这份志愿李佳宇特别报道。好，年底选战倒数计时，根据雅虎的一份网络民调，网友对于陈时中的不满意度高达42.5%，非常满意的折占占比11.6%，而陈时中的看好度也只有14%，蒋万安是37%，有拉开差距。那么中山大学的教授廖达奇就分析，林志坚的论文门的确影响到了陈时中的选战，因为论文抄袭对年轻人来说特别有感，而网络民调也大多都是年轻人去做投票，才会有这样子的结果。我想两方面来解释了哈。第一个，这雅虎民调是在就是这个林志坚论文事件之后。那雅虎呢，又是网络的民调。那网络呢，通常都是比较多年轻人。那年轻人对于林志坚的论文是特别有感，因为很多年轻人现在都在读硕士啊。那所以那个硕士论文听到有这些故事，还有这些眉眉角角的，还有这么多问题，而且死不承认的哈，到现在还说是清白的，那当然这个对年轻来讲是很有感，所以对这个有感也反映到对陈时中的支持跟看好度。那这个是大概为什么也会要林志坚马上就干脆就不要选了，因为已经波及到了陈时中嘛。那这是一方面，就是整个这个民调，这个网络调查是在整个事件的发生后做的网络民调，那网络民调的人口特质又都是年轻人为主。那我至于跟民调一般的民调比的话，我想这个群体会不一样，这个整个民调来讲，它毕竟是比较全面性的，而且比较有代表性。那有代表性是说它不是只有年轻人，它都有嘛哈，这是一个我们叫随机抽样。所以民调上面那时候出现数字，陈时中不管看好度啊或支持度啊，都是蛮可以领先那个，甚至就是跟蒋万安，尤其是在看好度是比蒋万安高的。那但是现在是一个反转。那当然，其实现在最值得做的是对于蒋万安、陈时中跟黄珊珊再做一次传统民调。那我想这个数据就更可靠性了，就是方法的不同，还有时间点的不同，造成现在我们看到，网络上我看到也有40000多人在点回啊，所以这个事件对年轻人非常有感，压死骆驼最后一根稻草，让
蔡英文最后决定让林志坚不要再当候选人了，因为他已经会有一失己命的效果了。而另外是政府迟迟没有让大巨蛋的安检过关，背后到底有什么原因？那么市长柯文哲卸任之前，恐怕也无法看到大巨蛋正式营运。台北市长柯文哲对此就骂中央是故意卡蛋，把选举利益放在国家利益之前。台北大巨蛋中央不让安检过关，巨蛋年底想营运确定卡关，柯文哲怒批这是政治卡关。就看民进党的良心嘛，不要为了政党利益牺牲国家利益嘛，这种嘴脸我实在是看不下去。大巨蛋七月底内政部消防署进行防火避难性能审查，原本列六十几项缺失，在审查时有一名委员未到，该书面审查缺失却一口气暴增八十多项，审查时程延宕，柯文哲怒轰中央是故意刁难卡蛋。更好笑的是提出意见的委员就不来开会，不要为了短期利益牺牲长期利益，政治化甚至打成口水战，甚至涉及到放水，这不是一个首都市长该有的一个态度。你的良心呢？你的良心呢？你就是故意要卡柯文哲嘛，你就是故意要扯台北市政府的后腿嘛，因为只有你陈时中当选，蔡英文才会挺你啊。从大巨蛋到看两岸，柯文哲重炮再轰蔡英文没能力捍卫台湾。我们的总统没有能力保卫我们的领空啊，就是这样啊，所以才共济一直扰台啊，能力不好啊，他能力不好，他能力好不好？我们今天追加预算呢？当政党选举利益压垮国家利益，未来卡关的恐怕不止大巨蛋。记者综合报道。驻联台北市议员徐巧芯他说自己也接到了陈情信。这个柬埔寨的诈骗啊，但台北市也有蛮多的受害者。我今天呢也接到一个陈情哦，他是。爸爸住在桃园，爸爸住在台北，儿子住在桃园户籍。然后呢，桃园的警察打电话问了户籍在我们台北市的爸爸妈妈，问说你的儿子去了柬埔寨了，你知道吗？他不知道。然后呢，问说那你联络得上他吗？联系之后联络不上，所以他就求助说看市府或者是说议员或者是说现在国家有没有办法帮他联络到他的孩子。那这种跨县市的，然后呢，国人被诈骗到柬埔寨这种情况，市长你怎么看？因为案子真的是越来越多了，这几个月以来不断的在滚动。哇，这个已经出境到柬埔寨，我就不晓得怎么处理了。你说什么？那如果已经出境到了柬埔寨，我就不知道怎么处理了。不知道怎么处理？是跟一中报告，因为柬埔寨目前跟我们没有是没有邦交，而且我们都没有任何官方指导。这我们都知道，但是除了在那个门口举牌子，市长你也说很好笑嘛，就是在那个机场举牌子之外，是不是还有能够有更积极的作为？比如说你在网络上面去找出，或是鼓励大家去检举，把这些诈骗的人源头找出来。你源头没有找出来，永远没有办法。跟一中报告哈，这部分我们也针对这个近期有出境到柬埔寨的部分，我们也行政署也结合这个移民署，我做了一个清查，把各县市这一部分的有出境到柬埔寨的，我们都逐一就清查访。我们台北市有300位，我们逐一的清查。300位，所以台北市有300位。300位是有曾经出境到柬埔寨。目前我们清查的总 total， 这个目前我们有怀疑。或者他们家人，因为有些联络不上，目前是有27个人。27位，然后27位里面，就您之前跟我说的，已经有报案说家人真的不见的，总共有16位，是这个意思。现在就是增加到20件，有27位。OK， 所以总共包含先前的16。就我们前面清查。现在变成27，那我们清查出台北是有27个这样子的民众之后，我们还后续还有什么，或者能够跟中央配合？我们现在就是针对像这里面我刚刚讲，这里面总共有4个回来，我们再联系他来就。他在柬埔寨的状况，还有这里面可能跟诈骗集团有关的部分相关的事情，那我们报警检察官在指挥侦办。经常这晚上啦睡不着觉啦，您很想要睡的时候身心放松啦，就会很需要这一瓶哦茶氨酸来调节情绪，同时还可以增强您的抗压能力。现在下定的话，记得打上我的这个折扣码 CTI717， 若愚帮你来打折。